近日，冬季风暴西亚拉袭击了包括英国在内的欧洲多国，导致大量交通中断，引发洪水警报，并造成人员伤亡。然而，西亚拉刚走，另一场风暴丹尼斯又来了。据报道，当地时间15号，伴随着狂风暴雨，丹尼斯开始袭击英国，多地发出了洪水警报。当天，在英国南部海滨城市圣阿格尼斯，风暴丹尼斯掀起了巨浪。同一天，受丹尼斯影响，英国的西约克郡普降大雨，当地河流水位上涨，并淹没了部分公路。整个英格兰共发布了30条洪水警报。据报道，英格兰北部部分地区还没有从风暴西亚拉的侵袭中恢复。15号又迎来了多达120毫米的降雨。英国环境部门表示，连日来的大雨天气使土壤无法吸收更多降水，本轮风暴引发的洪水很可能更加严重。此外，风暴丹尼斯的到来还导致多架次航班被迫取消。在约克郡，英国军人也开始帮助当地居民修建防洪设施。